明天我就要结婚了，和一个我不爱的男人，而你是我这辈子唯一爱过的男人。我为了你离婚，又为了你结婚，所以今天这个最后的晚上，我想听你说句真心话。如果我没嫁过刘仁轩，也像齐晓彤一样，在舞台上唱歌卖艺，你会爱上我吗？你听，真话假话？还是假话吧。喂，希望你一辈子都说这句假话，一辈子都说假话。你好，怎么了？小文，小文，帮帮我！小文，你帮帮我吧！我帮你。我求你了，你帮帮我吧！我不想跟他结婚。我不爱他，你一定要帮帮我。我一定帮你。不喜欢他，你一定要帮帮我。太太，哦，小姐，金家没人接电话。没人接啊？对。那应该在路上了吧？哦，对对。
姐，小姐，车来了，车来还有呢？没了。查理，拿台风银行找赵经理。干嘛？往里点。亚芳，对不起，张景豪的事儿，我是没想到。现在只求这一招能让你躲过这一劫，都被你害死了。我现在是人财两空，你知不知道？这么多财产都给了刘安妮，我心有不甘。签那么份破文件，怎么财产就给他了呢？那他拿着这个文件来找我怎么办？你不说，我不说，他怎么会知道呢？等这件事完了以后，我再给你转回来。你怎么不早说的呀？我气得快被你气死了。这还得听天由命呢。运气好就躲过去了，运气要是不好，你还得做好准备。我要做什么准备啊？破产呗，坐牢。老头子活着的时候我就没享到福，没想到他死了还得拖着我受累。医生，我以后全靠你了。看一下，全在这儿了，剩下那一半给您换成金条了。
我记得刘仁轩还有一笔钱在他女人王雅芳的手里。干爹啊，刘仁轩都死了，他老婆是个寡妇。现在寡妇怎么了？哼，咱们现在收钱是收得名正言顺，但上海滩不是没人盯着咱们。当初刘仁轩跟日本人那点勾当跟他女人没关系啊。你不是在为他开脱吧？我告诉你，王雅芳这笔钱一定要到我们手上，除非他已经在你手上了。我给您收的钱一笔一笔我都给您记那上边了。防人之心不可无，你小子心狠手辣我知道，那刘仁轩不就是被你玩死的吗？我告诉你，我要是见不到王雅芳这笔钱，我认定是你小子独吞。人给你带来。你他妈个小王八蛋，言而无信！你他妈信不信我把你腿剁？你还是个男人吗？金老板，我把王小姐给我的东西都拿来了，我对不起你，金老板，我对不起。你看这多好，你还想怎么样？妈的，金老板，我也是有苦衷的。你有什么苦衷啊？那您和王小姐的事儿，其实我早就听人说过了啊。那万一您哪天后悔了，我哪是蛇腿的事儿啊。方的事儿，全上海人都知道吗？自任命荣达标上校为整顿敌伪资产、接收秩序督察小组督察员。这次我特地向行署长官推荐了你，但后来仔细想想，不知道这对你是好是坏，是帮你还是害你呀？马专员，您多虑了。毕竟战争结束了，和平时期的矛盾比起战争时期的残酷总好得多。未必啊，你不知道上海滩这个地方有多复杂，现在一下子冒出来好多接收机构，打着各方面的旗号，互相抢占敌伪汉奸财产。这边刚贴上封条，那边就接去换上自己的封条，有的甚至带着武器互相交恶，造成上海滩接收工作混乱不堪。所以行署长官的意思是，以一切力量维持秩序，绝不手软。哎，达彪啊，以你对上海汉奸情况的了解，你看从哪个作为突破口？我想过了，原上海商会会长大汉奸刘仁轩家属转移财产。江先生，您打算怎么向被告索赔啊？
您刚才说什么？我说您打算怎么向被告索赔？哦，华律师，您说实话，您有几成把握能打赢这场官司啊？你什么意思？你这个是被告打的还是原告打的？该不会是被法官打的吧？啊？哎呦，哎，我肚子疼，我得先回家上个厕所。再见，华律师，改天再来啊，改天再来。我就应该把你那边脸也打肿了。张景豪结婚碍你什么事儿？你知道你废物多少事儿？报告，荣督察，外面有两个人说要见你。自报家门了吗？问清楚了，他们说是您的弟弟。不见。是。大哥为什么不见咱们呢？他是不是顾忌到安妮的身份了？你说呢，二哥？监督接收，就是冲着我们这些接收大员来。可是偏偏呢，就把你大哥派来了，这是冲着你我呀。二山，现在大难临头了，啊，出头的船子先烂。可别说我没提醒你。干爹，我这您放心，咱们是一根线儿当蚂蚱。我不是没个态度，我只是想个稳妥的办法。我放心。对不起了，刘太太。叫王小姐。好，王小姐，我们是奉命行事，麻烦你受累，跟我们走一趟。放开我！奉什么命？带我去哪里啊？不要多问，去了就知道了。那能不能让我打个电话？少来这一套！你再磨蹭，我们就不客气了。带走，走。我自己会走啊。走吧，王小姐。金老板，劳驾你跟我们走一趟。你们是什么人啊？嗨，等你们老板去了，自然就知道了嘛。兄弟，我劝你少管闲事，免得到时候给你们老板帮倒忙了啊。你以前在锄奸队干过吧？是的。我要是没记错，以前你是在大舞台给杜森看场子的。
对对对。不在帮了？在在，还在。那既然在帮，就算换了新差事，也应该管我金山叫声师叔吧？对对对，金老板啊，不，金师叔，金师叔。师叔给你们面子，就陪你们走一趟。你认识王雅芳？非常熟。抗战胜利后，王雅芳继承了汉奸刘仁轩的财产，为此有接收人员进行过调查，发现已经都转移到了刘安妮的名下。王雅芳的财产转移文件经手人和事务所以前和刘家和王雅芳并无任何关系，但是他与你们公司有着密切的联系。在上海跟我公司有关系的事务所有37家，38家我弟弟最近还做了一家，但他们做什么我不知道。如果他们做什么我都去问的话，今天我没有时间到你这儿来。金山，你不要以为我们什么都不知道，你和何涛伯到底是什么关系？你少跟我这儿拍桌子瞪眼。你把你的上司荣达彪叫出来，我跟他非常熟。你二弟，别来无恙了。大哥你好啊。大哥，我看见你现在这个样子，做弟弟的真的替你高兴了。三弟还好吗？非常好。我们俩昨天来找过你，你为什么不见我们？你是想给我们个惊喜是吧？是不是惊喜要看你是不是可以给我答案。首先我要弄明白，这段日子你和何爷都干了些什么。何爷？何爷你很熟啊，他是帮会老大，但现在不一样了，他现在是接收大员了嘛，是官了。他是官我是商，我们俩在一起能做什么？何爷是什么人你我都清楚，我就不明白你为什么要和这种人沆瀣一气，同流合污。何涛伯是什么人呢？你抗日当锄奸队队长的时候他是你顶头上司，你跟他在一起叫英勇抗日，我跟他在一起叫同流合污啊。啊，你是不是已经忘记了我们的父母是为了共和流血牺牲，也忘记了我们兄弟为抗战流血牺牲。现在抗战胜利了，你为什么还要和这种人走在一起呢？难道你赚的钱还不够？大哥，你这个人太耿直，对党国忠诚不二，你替做兄弟的想一想，有些钱不挣我会掉脑袋。你就算证明了我跟何伯有什么怎么样，我充其量是奸商。在日本人在的时候我做过日本人的商会会长，如果不是何伯那种人给我验明正身，我就是他妈汉奸了。奸商汉奸都有一个奸字，前者我坐牢，后者我掉脑袋。你要我干嘛？二弟，是你把问题想得太复杂，所以才越陷越深。我劝你还是回头是岸。不是我把问题想得复杂，真的是你把问题想得太简单了。
你只适合当个军人，你做不了政客。你以为南京政府给你这么点屁大的芝麻官，能让你在上海翻起什么大浪？何爷那种人你斗不过。你听我一句劝，你拼死拼活到现在不容易，别在上海这种地方翻了船。事实会说明一切。把他带回监室。我让张妈给你熬了蹄花汤了，一会儿她给你送来。汉奸刘仁轩家属转移财产案的调查已有所进展，我们发现这个案子与敌伪机关及资产接收委员会的负责人有重大关联。你说什么？敌伪机关及资产接收委员会的负责人？对，他叫何涛博，江湖上人都叫他何爷。据我调查所知，他曾经向日本人出卖贺先生，贺先生差点被抓住，是我把他救了。这是贺先生的姓名和当时的职务，请马专员核查。此事非同小可，你刚才提到的何爷，据我所知，他是军统在上海地下组织的领袖之一，同时又和中统帮会等各方面都有来往，所以你提供的材料一定要反复核证才能上报。马专员，我知道你很谨慎，但是我以我军人荣誉担保，我的举报句句属实，而且我最近发现他在接收当中的很多事情，我们正在加紧调查，我希望马专员能暂时停止他的所有工作。这个倒可以考虑。好的，你先去吧。啊，是。知道马专员负责上海接收工作的督察，本来呢，我应该到南京去拜会，可是没想到您这么快就来了。这样，您有什么吩咐，何某愿效犬马之劳。吩咐谈不上，但是受党国重托，马某需秉公办事，经常做着得罪人的事倒是有的。今天马某就是因为督察组的调查涉及了一些您的事情，所以我特别来召会何先生一下。接收委员会的工作要请您暂时停一停了。我知道你们在调查，我的房子是被日本人烧的，我的徒弟是被日本人杀的，我是从日本人枪口下逃脱的。我自问，阳府天地，我对得起鬼神。你们查清楚了，查清楚了以后还我一个清白。调查肯定会涉及您在胜利前在上海的工作，有功是功，有过是过，还希望您多多配合。我肯定配合，因为到时候你们会发现你们在为我写功劳簿。另外，我建议你们去军统的有关部门调查一下，那儿有我全部的历史资料。何止军统，中统的贺先生对您也非常的了解吧？你是说
孔院长那位代表贺先生，他了解我，我更了解他。哦，他带着孔院长的秘密任务来上海，我和我的弟兄们辛辛苦苦出生入死的为他解决难题，他呢，他却去四马路会见76号汉奸特务。我手里有他的证据，就凭这些证据足够判他一个汉奸同敌。你去问问他，愿意不愿意跟我一块去见见孔院长。这个你也可以去，顺便我在孔院长面前好好的引荐引荐。不不不，抗战期间的事跟督察组无关，跟马某的职责也无关。马专员初来上海，对这个城市还不太了解。其实上海滩有很多可去的地方，可以说是藏龙卧虎，四通八达。那什么时候我带你到处走一走看一看，进进各路码头，拜拜各路神仙。好好，到时候少不了麻烦何爷。你马上停止对何爷和金山的调查，放了金山。为什么？你是个军人，军人以服从命令为天职，长官自有长官的权衡。我想你不会那么幼稚吧，马专员。这件事情关系重大，你经常教育我们。哎，这件事情你就不要管了。据我所知，何爷是戴老板的要人，背景深厚，现在又是毛先生主政，他最忌讳的就是翻军统的旧账，我们何必去惹这份麻烦呢？上海滩有你建功立业的机会，你还是干好其他的事去吧。怎么，你想抗命吗？马哲月的命令我当然不会抗命，但是我对他们的调查还是会继续。荣达彪，你目无长官，你太放肆了。我不是目无长官，正是因为我尊重长官才会去这么做。督察组可以放了金山，可以停止对何爷的调查，但是您忘了我还有一个身份，就是南京清干局的特派观察员。我有权对发生在地方上的事情进行观察监督，包括你。如果发现您马专员不能履行自己的职责，我还会向上面报告。告辞了。恭喜你，我马上就会把你放出去。坐，大哥。大哥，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不是你要把我放出去，不是你的上司去找了何爷，就是何爷找了你的上司，是他们要把我放出去。咱们就是草，草，懂吗？对，你说的没错。但能不能在你被放出去之前，告诉我，你以前和何爷的勾当？大哥，我最佩服你的，就是你这种刚强的性格。但做兄弟的劝你一句。你打打杀杀为党，我能活到今天真的很不容易。你别为了这帮脏人断送你大好的前程，好不好？我以前是军人，我现在也是。
你说的这些我不能接受，我真的希望你能就潘尼西林的事情在法庭上作证。抗战都胜利了，我说他干嘛？日本鬼子都打跑了，你去揭这旧疮疤干嘛呢？我劝你别去捅这天大的娄子，你一个手翻不了天，知道吗？没错，我一个人的能力有限，做不了什么。以前的事情可以息事宁人，但现在不行，因为这帮人还身居高位。我告诉你，我一定会找到证据，到时候我一定会向上级汇报。接着说。我不知道要说什么了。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在这种地方待一夜，是被我亲哥哥抓进来的。我知道你也经历过风风雨雨，有时还要委曲求全，但这些都已经过去了。你能答应大哥现在再站出来做一件正确的事吗？哥，你看你回来这么久，咱们都没能坐下来好好聊一聊。今天太晚了，这样，明天我在家里准备一下，你、我、老三，咱们坐下来吃个饭，好好聊一聊，好不好？这也是我一直希望的，但必须是在我把我应该做的事情做完之后。你好自为之吧。你听说了没有？贺先生在南京被捕了。听说了，是警备司令部的杨司令告诉我的。何爷，怎么会这样啊？这有什么奇怪的？只要是毛局长不喜欢他就行了。况且他本身就是中统的人，自己又不干净。你看这个，他既然是汉奸，那是不是就意味着我没事儿了？啊，来，为我们的京城团结干杯。何爷，还有一道障碍。嗯，那个荣达彪好像和你有私人恩怨，怎么对你穷追不舍呀？他再穷追不舍，他也是你的手下，还不是你一句话啊。哎呀，说实话，我对他缺乏必要的了解，他还在南京清干局挂职呢，本事可谓通天呐。再通天，他也是个小卒，棋盘上最先牺牲的就是小卒，荣达彪也不例外。见过你大哥了，我知道你没有出卖我，很好。干爹，咱俩是一根藤上的蚂蚱，出卖这词儿用不着吧？可是你大哥他一直在查我，他想置我于死地，你夹在中间滋味不好受吧？他是他，我是我，这事儿跟我有什么关系？
来吧，咱俩干了这杯酒。哥，这是船票，哪儿都别去，家也不要回，马上走，以后再想办法。不就按个手印吗？不吃。于此。